最近我替杨丽萍说了些话，收到了很多的留言，大部分都是好的，但是也有很多比较恶毒的，都是攻击她的，甚至有人攻击我说是我收了钱替她说话。我不知道现在大家都是什么样的一个逻辑。我小的时候在北京长大，后来就到美国，跟她没有任何的交集，我也不需要替任何人做传声筒。女艺术家，我理解她的艺术，我也支持她，所以。出于一种公道心，一种正义感，我说几句话。记得当年啊，我海归以后，在上海做一家时尚杂志的主编。这家杂志不仅是时尚杂志，而且还是一家社交杂志，经常接触很多名媛。当时在沪上有一位非常出色的女艺术家，叫做王小慧，她又摄影，又做装置艺术等等。是呢。在这个社交名流圈里，大家关心的都是她的私生活，经常就讲说啊，她在德国的时候，一个德国男生为她自杀了等等，传言很多，大家都很感兴趣，但是很少有人真正的去看她的艺术。我们成为好朋友以后呢，我不仅读了她的书，看了她很多摄影作品，而且了解了她的王小慧艺术馆。她真的是一位非常有才华的人。这次关于杨丽萍，我收到的大部分辱骂她的，而且辱骂非常难听的，都是一些女性的留言，我真的特别的吃惊。女性应该是互相帮助啊，互相形成一种姐妹情结，但是最后呢是同性相斥，女性难为女性。我也就想起来了，我在王瑞看当今美国《Any America》上有一期节目。叫做西方的邪恶眼，讲的是嫉妒的这个话题，我觉得有些呢，大家可以听一听。